公所发起的头城过新年环保好树荫活动，一共邀请10个社区200位环保志工，分配在镇内各区域来进行大扫除。咱主要摒扫的环境，就是讲咱市区的重要的道路、景点、火车头的庆元宫等等，咱的较平常时、假日人潮较低的所在，咱来甲做一个清理，顺便嘛呼吁着咱的乡亲士大会当等这个时间，甲厝前厝后做一个大摒扫，互咱过一个新年。依照传统，赶在年前除旧布新，所以镇长蔡文义、代表会主席杨碧春非常感谢环保志工为环境清洁来付出，因此未来将会争取更多福利来慰劳他们。而志工们则表示，能参与社会服务，不但身心欢乐，更是无形的成就。我本来我做爱心嘛，甲做志工，我遐得安就拢在做啊。做志工有啥物好处？感觉啥物快？无啦，安尼快乐就好啊啦。哎啦，休啦。今日愈侪人，哎呦，休啦，休啦，休啦。出来感觉啥物快？哎啦，安尼活动一下啊，嘿。哎啦，啊，今仔公司讲要遮要清洁，我来遮开迄落啊，来遮捡一寡垃圾啊，安尼。做志工真好耍哦，啊，好耍，咱斗服务啊，即咱头城电工所安斗服务安尼。好，好，真好。头城副环保，你我一起来吼，啊，我想咱大家即个啊，共同爱护咱故乡的即个心情。啊，做着这个义工的工作，也、啊、是大家所钦佩吼。啊，所以讲，伫只，阮的清洁队长对着咱只所有诶环保小队啊，恁平平时日常的拍拼吼，啊，阮拢非常的钦佩吼。什么时阵，多一个角落，恁拢去付出，哦，啊，拢伫安尼哦，甲所有的清洁，哦，因为清洁队有当时啊，清洁队做甲无够的部分，小部分就是恁拢做来补。所以咱头城会议啊吼，这里啊吼美丽啊，这里啊进步，爱感谢各位啦吼。啊，搁一个上重要的是讲吼，诶，丁队你遮吼，啊，谢谢哦，咱尽量来争取福利哦，大家。公所也准备过年红包，提前分送给环保职工，预祝大家兔年发大财。啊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好，你今年大吉大利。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。